把細路嘅聲，有位喺大海中坐住木盤經過嘅禪師，禪師聞之，心念一轉，佢叫虛度。世人我今朝重現，以佛法慈悲，以吞噬為虛度禪師昔年食人魚肉，壽命延年八世，衣食無窮。當年靠床遇巨魚，不惜漂浮海中，今日終於聽人類之聲。若登極樂，當放下執念，貧等以反成為世，慈悲為道。貧僧決意自入巨魚腹中。力瑤與禪師同在魚腹，黑暗如爐，孤雲相連。女孩何故在此情？我自細冇見過媽媽，希望能見一面。就算俾大海吞噬，巨魚所吃，都不後悔，不枉行。黑暗深處用劍無情，你有被大海吞噬，混入水一同呼吸。你我於巨魚腹中相遇，皆是緣。你心中有念念不忘，一念不覺，念念不覺。估唔到最後都要俾大魚消化。就算被毀容解，我不後悔。